者汪损海台北报道，歌手尼克泉的母亲上月12日因肺腺癌病逝，享受65岁。基于第二殡仪馆为母亲举行告别式，吴克群先是捧住牌了进入灵堂，双颊明显凹陷，面容哀戚。他跪住念追思文，悲痛喊后悔，盼能再跟妈妈聊聊天。共计中常播放的3分钟追思影片，除了有一家人过往的回忆照片，还有一段吴爸向在病床上的吴妈求婚，两人签下结婚证书，并轻轻的一吻，令在场人哭成一团。事实上，吴克群的爸妈从没结过婚，影片当天户政事务所的人都到场公证，才真正的结婚。在病榻上完成心愿，吴克群捧牌位，神情哀戚现身母亲告别式。记者不顺详涉吴克群妈妈在病榻上完成心愿，记者汪损海，吴克群妈妈在病榻上完成心愿，记者汪损海，吴克群妈妈在病榻上完成心愿，记者汪损海。